指挥官职业究竟有多变态，看这个燃烧瓶就知道了。技能硬扛一个燃烧瓶的伤害。我分析了一下指挥官的技能啊，被动技能是加快武器开镜和换弹的速度，如果再装备一个快速扩容的话，只需要一秒钟就能够完成换弹。看着吧 DBS， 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鬼畜的换弹速度。雕技能是给自己套一层护盾，相当于给人物提供了50滴血，五秒钟过后护盾就会开始持续衰减，而且使用护盾以后啊，能够瞬间修复自己头盔和防弹衣。当然了，这还不足以让他成为最强单挑职业，他的大招集结性标能够提高自身和队友的伤害和防御力，不过具体提升了多少技能介绍并没有详细说明，但是啊，我不是能够进行测试的。现在看看在不加任何技能的情况下需要多少发子弹能够打爆一辆吉普车。整整40发556，再来看看有大招加成的情况下需要多少发子弹。34发子弹，经过我的一番计算，大招会让伤害提升了 1.11 倍，虽然听起来比较低，但是大家仔细想，人物的血量总共才多少，而且每一发子弹都会有提升，不过伤害只是一方面，另一方面人物基础的血量最高为180滴血，有护盾的50滴血，这样就有230滴血了，大招还能提供伤害减免，连燃烧瓶都能扛得住啊，这个职业真的跟铁做的一样。作为一个 FPS 游戏，最重要的还是枪法，所以论单挑能力，指挥官整体的作战能力是要比其他职业更强一些的。而且别忘了，指挥官其实是一个辅助职业，他能够给队友套上强大的 buff， 比如说能够提高火箭小子的榴弹炮伤害，还能够让幻影猎手第一发子弹威力更强，其他我就不一一列举了。